今天我们品牌对决聊一聊功能性饮料。什么是功能性饮料？就是喝完让你精神百倍。别看它配方好几十个，但是里边最关键的是咖啡因和维生素。咖啡因能让你瞬间兴奋，维生素可以缓解你的疲劳感。在这个领域里，咱们聊一聊世界第一红牛和第二魔爪能量。红牛大家都很熟悉，魔爪能量是美国怪物能量公司的产品，说名字可能大家没听过，但它的3道绿色爪印商标满大街都是。我们经常在高山滑雪、山地速降、翼装飞行这些极限运动中能看到它俩。因为客户的高度重合，所以只要有红牛的地方就有它。先给大家科普一下运动饮料和能量饮料。首先，能量饮料对电解质没有要求，一般含牛磺酸、维生素 B、咖啡因或人参等。运动饮料要求快速补水，要有电解质。咱们先说红牛，它的外包装短小粗胖，2头红牛顶一个太阳，很多人一看，咱们我星红旗也是这个配色，这是中国品牌吧？其实红牛的根在泰国，现在全世界分3种红牛，中国版、泰国版和其他。红牛诞生开创了一个新的品类，它也是全球第一款功能性饮料。一起来看看红牛是怎么从泰国走向全球的。红牛的老板是许书标，太极华人，1922年出生于海南文昌。2岁的时候随家人去了泰国，成年以后在曼谷他兄弟的药店帮忙。1956年，许书标在曼谷老城区创立了泰国天丝医药保健有限公司，这期间一直默默无闻。一直到1978年，许书标的工厂研制出一款包含水、糖、咖啡因、纤维醇和维生素 B 等成分的滋补性药水，取名红牛。目标客户群体是倒班工人、卡车司机和夜场工作人员，让他们在通宵熬夜工作时保持清醒。红牛在泰国一上市，就因为价格便宜、效果显著，而在蓝领圈内热销。1982年，奥地利人马特希茨从德国飞去泰国推销牙膏。因为时差身体不适，意外发现邋遢的车夫在喝一种饮料，询问才知道红牛可以让车夫更有劲。马特希茨尝试后发现确实有用，随后他辗转找到许书标，希望把红牛推向全世界，两人一拍即合。1984年，许书标和马特希茨一人出50万美元，创建红牛集团。泰国红牛持股49%。欧洲红牛持股49%，许书标的儿子持股2%，但是许书标知道自己没有全球运营能力，于是把公司实际运营权交给欧洲管理。于是，在1987年，第一款全新的功能性饮料在奥地利问世，在欧洲饮料市场开辟了一个全新的品类。红牛在泰国主要是给工人喝的，到了欧洲，它重新定位，摇身一变成为一个时尚高端产品，但是因为售价比可口可乐、百事可乐贵好几倍，并且口感发酸，一开始销量并不好。马特希茨重新定位，将红牛打造成功能型运动饮料。因为阿尔卑斯山吸引了许多滑雪运动爱好者，所以瞬间在奥地利打开市场。随后，红牛从1992年先后销往匈牙利、斯洛文尼亚等国，并于1997年进入美国市场，2000年进入中东地区。这里插一嘴，全世界牛磺酸含量最高的红牛在泰国，其次是欧版，最低的是中国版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中国人个子低，喝多了心脏受不了，老外没事儿。2000年，欧版250毫升的红牛全球销量突破10亿罐。而且你几乎看不到电视广告，它主要靠赞助各种极限运动，比如冲浪、跳伞、翼装飞行和各种玩命的赛事。这种赞助模式非常成功。有一次特技表演，选手从飞机上跳伞飞越英吉利海峡，降落伞上面是一个非常大的红牛商标，全欧洲现场直播，广告效应拉满。咱们再说一说中国版的红牛。中国版红牛老板是严彬，山东人，1954年出生，70年代去的泰国，1984年在泰国成立华彬集团。公司刚开始以旅游、物业、地产为主业，还有一些国际贸易。1995年，华彬集团跟红牛合作，华彬集团花钱买红牛的商标和配方，在中国建厂特许经营。当时定位中国第一款功能性饮料。中国红牛总部设在深圳，1998年迁到北京，是当时北京最大的外商投资企业。中国红牛一共有4个产地，分别是北京怀柔、
湖北咸宁、广东佛山和海南海口。至此，世界各地的红牛版本正式确立。从包装看非常明显，泰版的正宗红牛全是玻璃瓶，网上搜一下，价格还很便宜。泰国红牛的牛磺酸含量是中国的8倍，喝多对心脏影响非常大，所以各位要慎重饮用。中国红牛有2种，一种是金色短粗胖的，还有一种是细高的。欧洲红牛是细高的，2014年已引入中国了，你可以试一下，口感带气发酸。在2004年之前，中国红牛的日子非常好过，因为本土品牌只有一个健力宝。健力宝是在1984年洛杉矶奥运会一炮走红，当时是中国第一个添加碱性电解质的运动感饮料。后面健力宝每况愈下，对红牛已经构不成威胁。2004年之后，中国有很多企业开始整新的饮料了，比如维生素饮料、脉动补水运动饮料尖叫，娃哈哈旗下维生素饮料激活，百事可乐旗下运动饮料加德乐，包括现在的火热的东鹏特饮等等。这些产品价格都比红牛便宜，所以在2004年以后，红牛的市场份额逐渐被瓜分，那么需要给品牌进行升级。之前它的广告是困了、累了就喝红牛。在非典期间，红牛主打补充维生素，提高免疫力，增强体质，然后给各大疫情严重的地区免费赠送。加上公关，给品牌来了一个升级，从之前的功能诉求上升到精神力量，广告词也变成了你的能量超乎你想象。下面咱们讲讲它的对手怪兽能量公司。之前它的份额是红牛的零头，短短这10多年，一下平起平坐了。现在在美国和欧洲，唯一能跟红牛 PK 的就只有怪兽能量，英文叫 Monster Energy， 一般被叫做鬼爪或者魔爪，跟猫抓鬼挠一样的3条绿爪印。美国汉森公司之前的主要产品是苏打水和果汁，看着爆火的红牛，他也想进军功能性饮料。2002年，汉森公司推出 Monster Energy 怪兽能量，虽然是个新品，但是短短几年时间就在美国市场赶上红牛。它俩的功能定价基本差不多，但宣传手段可就不一样了。从包装看，红牛是非常中规中矩的。怪物能量是黑色大瓶子，外边3道爪印能激起年轻人的猎奇和欲望。它的目标客户定位非常明显，就是年轻人。现在它冠名赞助的一些极限运动，基本上跟红牛是2分天下。1992年，一个南非的律师和老乡投资人花了1460万美元收购了汉森公司。1996年，他发现呢红牛在全球非常成功，所以也想开发一款饮料，加入了人参、西洋参等补品，但效果甚微。1997年，公司来了一个非常厉害的首席营销官马克霍尔，他将品牌和商标进行了升级，定位成一个非常狂野彪悍的品牌。经过一系列运作，从2002年开始，他的股票从1.36美元，2年时间涨到了160美元，惊艳全美股市。然后在2014年，可口可乐花20亿美元收购16%的股份，成为股东。马克霍尔在任期间最大的贡献，我认为是低成本赞助玩命运动，从来不上电视广告，专门赞助小众极限运动。小众极限运动的大神代言非常便宜，他们有很多追随者，花最少的钱达到最佳的效果。他当年签摩托车猎野教父级人物麦克梅茨格，1个月600美元，常年代言。各位，600美元你上电视广告1秒都不够。还有极限摩托教父级人物卡迈克尔、漂移大师肯布拉克都是用极低的价格签下了代言。2017年，他又赞助美国顶级汽车赛事纳斯卡，之后又在北京举办疯狂大脚车比赛，在中国观众面前火了一把。在国际市场，鬼爪最大对手是奥地利红牛，在中国市场，它的对手是中国红牛加一堆中国饮料。那么最后给各位点建议，如果你想喝运动型饮料或者功能性饮料，首先是对心脏病孕妇、未成年人不建议饮用，其次对于正常人来说也要适量，它的成分对人体有很大影响。牛磺酸会直接作用于心脏，增加心肌收缩，加速心跳；咖啡因作用于中枢神经，加速心率。两者结合对心脏负荷非常大，就跟发动机一样，明明2000转该换挡了，你非要上6000转，天天负荷过大，可能要你命。这不是开玩笑，
另外，这种饮料不能跟白酒一起喝。有些人可能说了，我喝红牛加白酒喝不醉，为什么你不醉呢？因为咖啡因让你兴奋，看似不醉，一旦咖啡因消化吸收完，瞬间你就瘫倒。还有某葡萄牙球星每次办大活前，一般会喝2瓶红牛，但其实这是误区。功能性饮料不是春药，对你海绵体没有作用，不能给你提供这方面的能力，只不过会让你完事之后不是那么累。如果你整天坐办公室，不跑步也不打球，就尽量少喝。一旦运动量不够，身体无法消化，有些成分会堆积，增加心脏负担，只会让你觉得更累。所以健康的身体还是得靠多运动，管住嘴迈开腿，多吃蔬菜少喝酒，见着姑娘别乱瞅。多读书，多看报，少吃零食，多睡觉。